Hello， 欢迎收看我的花材开箱。这周又买了一箱花材，每次开箱都充满期待。买了粉色乒乓菊、可爱瓷、朱丽叶、草莓松饼、沙拉芍药、赞美式百合、白色鼠尾、非洲菊、紫色大飞燕、墨西哥菊叶，醒花4个小时，处理下郁金香，用我最近超爱的铃兰花瓶剥掉叶子，平剪根部。这个颜色真的超可爱，随意插入瓶中就很有法式氛围。处理下白色鼠尾，用打刺器去掉叶子，第一次买到花都开炸的鼠尾。处理下大飞燕，去掉叶子，深紫色很有质感。粉色乒乓菊，摘掉网兜，圆圆的超可爱。撸掉叶子，很清新的浅粉色。赞美式百合，加入雪碧，去掉叶子。撸叶子真的好解压，深水味养护。可爱瓷，去掉叶子和花刺，看看一晚上的劳动成果。这周的岛台是很高级的配色，草莓松饼第2天就开得好甜美，还有我最爱的芍药沙拉，只要5厘米的水位。百合晒晒太阳就开炸了，赞美诗是我最爱的百合。不摘花蕊更好看，颜色好优雅，香味大概是其他百合的1/3，放在家里真的好清新。晚安啦。